在大埔有不少屋苑見證住一代香港家庭的成長，龍城堡也是其中之一。很多住了10幾年甚至20年的香港家庭都會遇到同一個問題，房子還是當年的房子，但生活方式已經慢慢改變。隨住時間推移，現在的家庭需要的不只是幾個房間，他們需要更多收納、更合理的動線，以及一個真正適合長期生活的空間。今天這個案例來自大埔龍城堡一套3房單位，原本的戶型其實已經具備3房單位的基本功能，但經過設計師深入分析後，發現這個空間裡面仍然存在一些隱藏的問題。第一個問題是入戶空間。香港家庭每天回家都會產生很多生活物品，鞋子、雨具、外套、購物袋，這些看似細小的東西都會影響回家的第一感受。第二個問題是廚房規劃。香港住宅廚房面積普遍有限，如果沒有經過重新設計，雪櫃、電器、儲物區以及操作區域很容易互相影響。第三個問題是客餐廳空間。原來的公共區域雖然面積不小，但功能劃分比較傳統，客廳、餐廳之間缺少更合理的聯繫。一家人在這裡吃飯、聊天、休息時，空間沒有發揮最大的價值。另外，隨住家庭生活時間增加，臥室收納也會逐漸成為問題。衣物、生活用品不斷累積，如果沒有提前規劃，房間很容易從舒適變得擁擠。所以這一次設計師並沒有單純做一次翻新，而是重新思考這個家未來10年應該怎樣生活。首先從入戶區域開始重新規劃，透過增加玄關收納，讓鞋襪以及日常用品都有固定的位置。家的第一步不再面對雜亂，而是一個更加舒適有秩序的空間。廚房部分則重新梳理使用動線，將雪櫃、高櫃電器以及操作區域重新安排。公共空間方面，設計師重新調整客餐廳關係，釋放原本被浪費的空間，讓一家人的互動區域更加集中。臥室部分則根據不同家庭成員的需求重新規劃，增加收納功能，讓每一個房間不僅滿足睡眠需求，也真正符合居住者的生活習慣。其實很多香港舊屋苑的問題並不是面積不夠，而是過去的設計已經無法滿足現在的生活。好的設計並不是把空間變得更加複雜，而是在有限的面積裡面重新整理生活的順序。對於龍城堡這樣的成熟屋苑來說，它承載的不只是一個住所，更是一家人的成長記憶。透過重新規劃，讓這個陪伴多年的家繼續適應下一階段的人生，這就是舊空間重新擁有新生活的意義。大家可以照自身需求揀選合適的格局，需要完整改造細則圖則可以留言索取。